我最近的2个疑案啊，一个是张某某男11岁，他那个一向有鸡蛋过敏，一般就是写病史啊，是过敏史一定是写在第1页的啊，这个特别重要，特别重要。我觉得现在有一些医馆，民营的医馆在这方面是欠缺的，啊，在这方面是欠缺。当然，中医发生风险的可能性并不高，但是如果一旦发生的话，很麻烦，因为，西医在这方面就很重视，因为我以前在外资的医馆我做过，他们一张病卡 A4 啊，第1页最重要的地方是写就是过敏史的。外国人尤其是白种人，他们有千奇百怪的过敏，你根本想不到他对某一个花粉过敏啊，他对某类药物过敏，他对某类食物过敏。他们那边专门有一种叫果仁类的过敏，他不能吃花生，他不能吃坚果，他不能吃任何的坚果类的东西，一吃就全身发得一塌糊涂。他们有那个麦麸过敏，小麦的那种麸，比如说你麸草山药、麸草苍术、麸草枳实一律不能用，他一用的话，他那个麸皮的面包一吃，整个脸肿得一塌糊涂。他们外国人有各种各样的过敏啊，这个一定是写在病史的第1页，所以这个小孩是鸡蛋过敏啊，鸡蛋过敏。一般我不主张去查那个过敏源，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过敏源它假阴性、假阳性的概率太高。你对一个临床医生来说，你索性全是假阴性，那我也好那个判断。你索性都是假阳性，我也好判断。那一会儿假阴性，一会儿假阳性，那对我们临床上面你到底是忌口还是不忌口？这个临床的意义并不是很大。而且哈，那个而且人的那种过敏状态它是会调整的，他可能现在过敏，过3个月以后他不过敏了，也有可能现在他不过敏，过3个月以后过敏了。所以有一些治咳嗽啊，只要是咳嗽是治不好，他们就说你是过敏性咳嗽，去查那些过敏源，查了以后他把1年以前的过敏源拿给我看，我说这个东西一点意义也没有，因为就算你那个时候过敏啊，你到了现在未必过敏，就算你那个时候不过敏，你到了现在有可能是过敏。所以这种检查意义并不是很大。那么过敏源最靠谱的还是你直接去问。中国人的体质对鸡蛋牛奶过敏的比较多，你比如说喝一点他就拉肚子，这个是因为肠道缺少那个就是消化乳蛋白的那个菌啊，通过补充这个菌，你或者通过中医的调补，你健脾化湿，会解决这个问题。我治过这个病。然后还有一种脱敏的治疗，也就吃那么一点点，你让这个体内的菌给培养起来，慢慢加量，你就是量小到它不会腹泻。以这样的量去吃了以后，慢慢它的人体的这个菌会出来。好，中国人的身体对鸡蛋、对牛奶过敏牛奶过敏的比较多，鸡蛋过敏的非常少。所以你要问过敏源，你直接去问吃什么东西会过敏，吃什么东西会咳嗽，他告诉你就可以了，你去查这个东西干嘛？像这个小孩他就说了，他明确是鸡蛋过敏的啊，那就不要去吃了。好，他是外感咳嗽，1周以后西医挂水那个就挂水以后呢好了以后少量咳嗽有痰，少量有点鼻涕，是这个患者他和我，因为这个患者的爸爸他们全家都在我这边看病的，是对我是非常信任。现在就说他们家只要身体有问题，第一件事情就是来找我以后我希望每一个体制外的
体制外的中医，你们都要有这样的一个就是粉丝团啊。我们五味子中医学堂的目标培养十万啊，培养10万中医。那每个中医的背后有那么一群中医的粉丝团这个中医黑就是找不到下手的地方了。好，少量咳嗽有痰、鼻塞有涕鼻涕的涕的量还是比较多的，没有咽痒但是呢，他常常要清嗓子，肠胃没问题晚上睡觉没问题，但是有一个问题他爸爸说了，每天早上也不是尿床，他就是每天早上内裤的前面有那么一滩小便的痕迹，每天有那么一块也不是晚上就是画地图每天早上有那么一块舌尖红，苔薄白，脉细弱。好，这张方子就很明确了。第一是止咳第二是治那个他的鼻炎，有时候要用一些又止咳又治鼻炎的药，再用那么一点点的药治他的少量的遗尿。用杏仁、白钱、前胡为什么用白钱和前胡一起用呢？我治感冒咳嗽的里面也有类似的医案也有类似的讲解。他就刚刚感冒好咳嗽，可能他还有那么一点热余热还没有清完，尤其是他过敏体质的，你第一反应过敏体质大部分的小孩体质是偏热的。所以我的这张治咳嗽的基本方，它是咳的时间越久效果越好，用的抗生素越多效果越好。是因为抗生素把人的阳气损伤了以后，这种温化的方子就更好。那这里面要放那么一点清热药，一点点就够了，也不要多我就是一般就是白钱和前胡同用。他体重80斤，80斤已经是接近成年人了，我就是比成年人的量稍微往下调了一个档次如果成年人那就是杏仁12白钱12，它就是杏仁9白钱9，以9为一个最基本的一个单位用桑叶稍微再清那么一点点的热清嗓子。紫苑30克，紫苑这个药在儿童我一般就是紫苑和款冬同用，但是儿童我基本只用是紫苑。它不难喝，第一是它不难喝，第二它治咳嗽的效果也很好。第三它大剂量的用还有润肠通便的作用。好，再加上苏子、白芥子化痰治鼻涕，这个是治鼻涕的，有那么一点鼻塞，我就用白芷，用防风，用苍耳子，用辛夷。前面1、2、3、4、5、6个药治咳嗽，当中6个药治那么一点点的小鼻炎辛夷多少量没写，也是9克最后就治它的少量的遗尿，一点点，用山药。一支人一定是30克起用的，6克、9克、10克可能有效，可能无效。那我为了保证一定有效，我这个量就上去。我看到过的那个6克一支人、9克一支人治小儿遗尿，效果也非常好但是你不能保证每个患者的效果都非常好。那一旦上了30克，基本上像这种11岁的小孩一拿一个准一支人山药
桑飘消这3个补肾缩尿，再加那么一点点的生姜做引子，它又能治方子里面几个药的寒，又作用于咽喉，又止咳，量也不大啊，量也不大。寒热，无论是寒还是热，用生姜止咳嗽，这个效果都很好。问题是生姜偏热，也就是说，如果是热性的，你清肺热的药要到位啊。清肺热的药一旦到位，其实也不用很多的，像这个就用一点前胡牛蒡子桑叶就可以了。你再加那么一点点的生姜，3克、6克，加一点点的生姜，哎，马上这个方子就是效果就非常好。咳嗽、鼻炎、嗓子不适少量遗尿，五副药全部搞定，全部搞定啊。